哎妈呀，这仨人叼那么大个耗子，这也太大了吧，都赶上他崽子大了呀！你们四个太能吃了，瞅给你妈妈吃的这么干巴，还吃奶呢，能吃辅食了是不是？我今天给你加加餐啊。这个小猫现在能吃辅食了，给它抓点鱼吃吧。用这个破铁丝还有这个破碗，做一个小地笼。给它们一个框架。用这个小破勺，先把这个里边先包一圈。自己玩，是你都行。哎妈呀，这仨人叼那么大个耗子！哎呀，这在哪抓活的死的？这也太大了吧，都赶上他崽子大了呀！我还以为他叼个崽子呢。哎呀，不管黑猫白猫，能抓着耗子就是好猫。这么大的耗子怎么能吃进去？这耗子别让它吃了啊！耗子吃完，万一有下药的，它再吃着，有耗药的，耗子就该药死了。这一看就是它咬死的。网围完了，尾端用绳给它扎一下，有点不是那么太美观哈。能抓着鱼就行。这个就得牺牲点我的鱼食了。一搅拌，让它在这醒个几分钟，一会儿能成团了，给它放到里头。外面下个小雨了，拿着它放到河里了，对面就是个小水沟。这个地笼整的有点高啊，放到这儿吧，谁敢憋了点水？这点小河沟，让上游溜达溜达，往下赶赶鱼。小网在下边放着吧，看看能抓着。如果说抓不着的话，下次给它改良一下。这雨越下越大，哎。整完风啊，这样风上够高的。我准备上河道，看看那个下的地笼能不能抓上鱼，给他们改善改善好。哎，这网上在这放着，没人动了。哎呀，有鱼啊！但是这鱼怎么玩的呢？呛的，不知道上的多些。哎呀，不少啊！到时候来看看。这么老多，有点小杂鱼儿。这小杂鱼怎么的？是直接死了呢？还有我们的北极神柳，就是这个鱼有点小，没有去年的大啊。去年冬天整的基本上都比这大。抓着了吗？抓着了。抓多少了？咱这小河资源，我跟你说，嘎嘎的。去年冬天咱整的小鱼也不少。哎呀，这鱼不禁折腾，折腾折腾就折腾死了。看，还挺多活的呢。活的都在底下呢，有的翻板了，就是有点小，但是这鱼长大也费劲。大鱼喂大猫，小鱼喂小猫，够吃两顿的了。给它下，让它自己抓着玩。它会捞吗？以前大米二米可会捞。你不如以前大米二米，人二米搁爪子一刀就一个，你这家都不会抓。小玩意笨蛋，还得给你捞出来吃，还挺护食呢。看，
嘴里吃一个，爪子还得摁一个。三哥有点笨呢，他就不会挠，啊，胶带也不会，这几个小崽也是，他妈不会，他们就不会，只能这么吃。这鱼有点小，等这两天施完肥，忙掰完鸭，忙完的，上给他钓点大鱼，也能尝尝。是不是？现在得补充营养，这俩伺候的，都让你们给吃的。